首先要关切的还是乌克兰的局势，被俄罗斯入侵第17天了，大批乌克兰民众向西逃难，只不过现在是恐怕连西边也不安全。有最新消息说，俄罗斯对乌克兰西部几个大城也展开空袭，而且又是无差别轰炸。台被炸的四散现场，满目疮痍，内部还不断冒出阵阵白烟，建筑物几乎全毁，被炸得宛如废墟。乌克兰中部城市第聂伯罗遭到轰炸攻击。Івано-Франківську також завдали удар по аеродрому і також не спрацювала система оповіщення. Збройні сили України не вимкнули її. Чому не вимкнули? Тому що ракети летіли на наднизькій швидкості або з якихось інших причин будуть розбиратися військові. 俄罗斯军队11号一早对乌克兰多处发动了飞弹攻击，多处像是这座鞋工厂一样被炸到残破不堪，传出一人死亡。俄军更首都攻击乌西，就连最西部地区的机场也遭到袭击。Well, we've just come from an area close to a shoe factory, which was struck in the small hours of this morning by some kind of missile. We don't know if it was a long-range missile or a missile dropped from an aircraft, but as you rightly point out, it's a civilian area. 镜头再转到乌克兰第二大城哈尔科夫，随处可见建筑物钢筋裸露，毁损相当惨重。尤其这栋大楼内部配置了各种核设备，相关人员赶紧进入检查。Слава Богу, что основная часть установки оказалась нетронутой, но то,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т вокруг института, это довольно солидное разрушение. 无情的飞弹不断来袭，乌克兰多处城市沦陷，甚至已经扩及到了西部。这场仗不知何时才能走到尽头。TVBS新闻综合报道。而眼前是基辅城内城外，在过去几个小时，炮火都越来越密集猛烈。不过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再次公开影片，而且这回他不是在办公室里面，不是在什么掩体里头，他走到街头，在阳光底下向乌克兰民众信心喊话。乌俄大战开打第16天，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再次对国人发表演说。Ми бачимо наші бойові перемоги і втрати ворога. Ми очікуємо, що боротьба завершиться швидше, що окупанти впадуть швидше. Але 跟国人信心喊话，战争很快就结束。Стратегічного перелому ми вже досягли, ми вже йдемо до нашої мети, до нашої перемоги. 泽伦斯基大喇喇站在基辅街头拍摄，完全不怕自己可能被暗杀，尤其现在俄军越来越靠近基辅。俄罗斯国防部11号又释出新画面，空降部队在基辅地区的道路快速移动，同时俄军也扩大攻击基辅周边城镇。巴里西夫卡镇6人受伤，断垣残壁。卫星图还可看到房屋燃烧以及夷为平地的焦黑痕迹，同时卫星图也揭露，原本在基辅西北方绵延64公里的俄军纵队，大部分已经分散并且重新部署，避免成为攻击目标。而美国情报指出，基辅西北边的俄军距离市中心维持15公里，但东北边的俄军稍微推进，距离剩20到30公里。We do assess that the Russians are beginning to make more momentum on the ground towards Kyiv, particularly from the east. It's not like there hasn't been any airstrikes in western Ukraine since the beginning of this operation 16 days ago. It's just that we haven't seen that as a routine matter. So now you got 2 in 1 day. That's notable. 专家分析，基辅之战即将到来，但还有近200万居民还在基辅内。We have right now electricity, heating, gas. We have water. We guess for a couple of weeks we have a reserve in our hometown. 目前基辅的储备品还能撑几周，供应链也还持续畅通，但就怕俄军进攻锁定这些民生物资破坏，到时基辅居民恐怕面临缺水、缺电的围城困境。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资深记者钱相如也来到摄影棚内了，有几个问题要跟相如请教一下。首先就是我们刚刚看到乌克兰努力的撑下去，希望俄罗斯可以先收手，可是为什么到现在国际持续的加强制裁之下，普京怎么还没有进一步缓和下来的行动呢？相如现在有什么新的分析吗？好了，安琪，随着战争至今呢，
国际上面呢，很多人都对于神秘的普京呢，有了一些想要去透析呢，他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心态哦。而在俄罗斯的话呢，有一个独立电视台的记者，之前的时候呢，他曾经采访很多克里姆林宫的高层哦。由这些高层的嘴巴里面呢，我们来了解一下现在普京身边他到底又是什么样子的想法。这一位呢，他是一位俄罗斯的物理学博士呢，他叫做 Kovachuk， 基本上呢，他现在已经晋升为了在克里姆林宫的第二号人物嘞。同时的话呢，他还是呢，俄国诺贝尔奖得主的研究室里面呢，有曾经研究过。而这一位呢，他现在呢是俄罗斯银行的最大股东，还控制了数家的俄罗斯媒体哦。同时的话，他还是一个意识形态的专家。他有哪些意识形态呢？包括了反美阴谋论，还有东正教的神秘主义，还有享乐主义。哎，这三个呢，刚好跟现在的话呢，普京呢他的世界观呢是一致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普京他现在呢，对于俄罗斯的经济，对于俄罗斯的社会问题，还有新冠疫情啊，通通都不感兴趣的。他现在呢只沉迷于过去哦。而他身边的亲信呢，为了要迎合普京的这一位皇帝他心里的想法呢，于是呢他就不断的灌输他，使得普京呢越来越深信自己呢是俄罗斯的救世主。同时的话呢，普京他还非常的看好了西方，非常的软弱。他唯一呢就只看好了德国总理梅克尔，但偏偏梅克尔已经卸任了，因此呢他更坚信了只有自己能够让俄罗斯再次强大。安琪，好，那么就希望今天这样的消息能稍微让普京清醒一些。这是乌克兰军方抛出的讯息，说他们对坦克车队的攻击当中又击杀了一名俄罗斯少将，而且这已经是第三名战死前线的俄罗斯高阶将领。乌克兰军方推特宣布击毙俄军少将卡列斯尼科夫，这已经是第三位俄国高级军官在乌克兰阵亡。据指出，他原是东部少将，这回却到西部前线，显示前线部队士兵可能因为害怕前进或无法判断战况，才会让将领直接领兵。而根据俄国媒体报道，俄军情报部门还有两位领导阶层因涉嫌提供错误情报遭普京软禁。而另一头的乌克兰215,000 Ukrainians have returned back home from abroad to defend their motherland. 在波兰边境车站外排着长长队伍，这些乌克兰人都在等车回家乡，也有人是回去要带亲友出来。My feeling? Angry. Are you scared?Scared, of course. 即便生气害怕，但战火持续超过两周，乌克兰人从没打算投降，团结战到最后一刻。为国出征，却是躺在棺材中回来。十一号在利维夫就有三位士兵的遗体要送回家下葬，盖上乌克兰国旗，气氛肃穆悲伤。还有家属难过到哭到亲友怀中，不断擦眼泪。军中同袍都来送伙伴最后一程。而乌俄双方伤亡，根据乌克兰统计，俄军有1.2万人死伤，美国估计乌军有2000到4000人丧命。So a limited no-fly zone.Indicates that you're not a priori going to go after those surface-to-air missiles, but you're simply going to provide protection along a very narrowly defined corridor. The problem with that is you still have to enforce the violations. It's an incredibly dangerous mission. I don't see that it is feasible.意思就是若设禁飞区，北约或美军要协助乌克兰会有危险，怎么终止这场战争，国际间都在想办法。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俄罗斯呢，眼前除了持续的轰炸之外，是不是还有新的手段呢？在乌克兰南部有一个叫梅利托波尔的城镇，就看到市长被一群人用塑胶袋套着头绑架失踪。监视器拍下一名男子遭到大约10位的武装分子从市政大楼中被带走，这名男子就是乌克兰南部城镇梅利托波尔的市长费多罗夫，而押走他的人正是俄罗斯支持的卢甘斯克分离主义政府团体。费多罗夫当街被带走是俄军入侵以来首度有乌克兰官员遭到扣留，乌克兰外交部立刻发出声明谴责，指控这样的行为严重违反国际人道法。战争已经达到第17天，乌克兰顽强抵抗也不断鼓舞士气。乌克兰国防部最新发布这张照片，这名戴着面罩头盔的飞行员脸部虽然包紧紧看不清真面目，但他被乌克兰称为基辅之鬼，搭配文字怒呛俄罗斯俄军们，我将飞入你的灵魂。
基辅之鬼就是先前传出的乌克兰超狂飞行员，击落了十多架俄罗斯战机，身份却不断遭到质疑。乌克兰秀出照片证明他的英勇作战实力，更成为乌克兰的精神象征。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只是俄罗斯的战机还远多于乌克兰，美国态度如何呢？美国总统拜登再次讲话，再次表明不会派兵到乌克兰，现在主要就是经济手段。美国 G7 欧盟宣布了最新的制裁，说是前所未有的，要取消俄罗斯正常贸易地位。G7 七大工业国扩大对俄罗斯权贵及家属的制裁名单。They support Putin. They steal from the Russian people. They must share in the pain of these sanctions.不让俄罗斯在世界银行、国际货币基金和欧洲复兴开发银行等多边组织借款。Putin is an aggressor. He is the aggressor. And Putin must pay the price. He cannot pursue a war that threatens the very foundations, which he's doing, the very foundations of international peace and stability, and then ask for financial help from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美国禁止特定烟酒、服饰、珠宝和汽车等奢侈品出口到俄罗斯和白俄罗斯，俄罗斯的伏特加和鱼子酱也不能进口到美国。美国总统拜登宣布取消俄罗斯的最惠国待遇，也就是永久正常贸易关系地位。虽然这还需要美国国会批准，但国会两党议员支持这个做法已经有共识。拜登说，这将更进一步重创俄罗斯经济，表明美国会提供乌克兰武器和援助，再次强调美国不会和俄罗斯在乌克兰直接冲突。We will not fight a war against Russia in Ukraine. Direct confrontation between NATO and Russia is World War III.担心俄罗斯关上外交协商大门，也为了避免美军未来陷入同样处境，对于俄罗斯在乌克兰的战争罪调查，美国要不要正式表态，内部还在讨论。We are clear that any intentional attack or targeting of civilians is a war crime. Period.大陆和俄罗斯联手散播乌克兰有生化武器的阴谋论，美国政府表示这是俄罗斯可能发动生化武器攻击的前兆。拜登警告，如果俄罗斯动用化武，将付出巨大代价。I'm not going to speak about the intelligence, but Russia would pay a severe price if they use chemical. TVBS 新闻黄松普、倪家辉，美国华府报道。好，所以这边就要说到中国大陆了。有人说刚刚看到他们发那些假讯息，似乎暗暗在帮俄罗斯，还有人说大陆会趁机攫取一些利益。我们这边要请向如汇整各方的意见。好了，安琪，现在的话呢，国际就在讲说呢，普京呢，他有可能是习近平的猪队友哦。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呢，那就是2月4号那时候呢，中国大陆呢，他开启了冬奥之喜以后呢，可以看到呢，两国的元首呢，他们有会晤，而且呢，还签下了多项的经贸合作协议哦。于是呢，那时候就在想说呢，到底2月4号冬奥的前前后后的时候呢，普京有没有告诉习近平这一场战争即将要开打？但是呢，国际间就认为说呢，不管习近平他知情或者是不知情的话呢，都难逃国际的谴责。首先的话呢，那就是如果普京呢有告诉习近平的话，而习近平知情不说，那你就是同谋但如果呢普京呢他没有知会习近平，那其实呢就是对习近平的冒犯了。而当然了，今年秋天的时候呢，中国大陆即将要举行20大，而习近平呢即将要3度出任了中国大陆的领导人。当然了，他根本不希望自己的形象呢是跟普京在国际上面是并列的除此的话，大家来了解，现在的话呢，国际呢对于俄罗斯的制裁，可能呢会加速了俄军的困境，以及呢让俄国的经济呢陷入了空前的危机。这位呢，他是美国的前海军助理部长，他呢就评论说了，如果未来俄罗斯呢他失败的话呢，那么大陆将是最大的收获者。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他说呢，大陆可能会利用国际对于俄罗斯的孤立形势，把俄罗斯打造成中国大陆的石化原料基地。再来的话呢，也会加大了中国大陆的区域影响力，取得了欧亚的绝对控制权。安琪，好，谢谢向如。在当中呢，有专家就说，俄罗斯未来国力排名还会大幅衰退呢。也来看看这原因有何在。一发炮弹换一辆战车，只见俄军装甲车队还派停在乌克兰街头，俨然成为炮击标靶。许久不见的乌军战车部队终于现身基辅街头，
可见战争初期，乌军先行战力保存，不求正面对决，等到战况焦灼，再出动反击。俄乌战争双方都付出很大的代价，那这也并不奇怪。怎么说呢？因为其实从上个世纪90年代以来啊，战争的高科技化，双方都会付出重大伤亡这样的情况，已经让世界大概都认知到这个事实了。俄罗斯现在呈现出来的就是说，它已经是进退失据。因为尤其在经济上遭受全球的这个经济制裁啊，对他来讲是一个重创。那他这一次在整个这个乌克兰投入的这个兵力啊，到目前为止啊，大概是他全部兵力的95%以上。军事本就要由经济支撑，俄军每拖一天拿不下基辅，就要多烧新台币5600亿元，再加上国际经济制裁，未来俄国的衰退可以预期。那战后的俄罗斯哦，整体来讲，在全世界恐怕这个超强的地位就排不上了，它会面临很大的一个挑战。我们可以看到，因为经济的情势没有办法支撑，它的国力也呈现明显的衰退。那更重要的是，它的民众恐怕对于国家的向心力也会有相当大的一个程度出现问号。那我相信说，从这次俄罗斯的这个军事上的啊、经济上的啊、这样的一个重挫啊，这个会让中国任何一位啊、理性的决策者啊，不敢轻而易举的使用军事冒险这样的一个手段啊、来侵略台湾。看到俄国的前车之鉴，中共想对台动武，恐怕还得三思。毕竟横跨台海的三栖作战，必定旷日费时。开战前期会先进行海空争夺战，中期则要铲除台湾地面防空，最后登陆实质占领，又会是场血战。但对台湾而言，海峡的优势也是劣势。台湾高度城镇化且人口稠密，再加上四面环海，缺乏战略纵深，如果遭到攻击时，很难大规模疏散。而且呢，战场毕竟是在我们自己的国土，不论最后战果为何，我们都会吃亏。因此，若能拒敌于境外，甚至能吓阻敌人不敢轻易的动手，才是比较好的策略。看看乌克兰，虽然成功阻止俄军推进，但家园已成为一片断垣残壁。就算俄国战后国力可能一落千丈，但乌克兰的损失是直接摆在眼前，战争结果绝对是两败俱伤。整体来讲哦，因为乌克兰本身的 GDP， 尤其是人均 GDP， 其实在全世界在过去以来其实不算是太高。那后面的这些重建计划势必又会让它的人均 GDP 在过去接下来的几年恐怕都不会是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数字。那离重建或者是要能够在经济上面有所起色，恐怕都还要几年的时间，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要争取一个可以存活的空间。台湾的战力固然坚强，但是我们何妨在一个更为和平、相对稳定、安全的环境里面去争取我们发展的时间，让我们的有生的战力可以存活，不要把我们的人民去推上火线，像乌克兰的民众一样。备战是为了避战，毕竟战场在自家开打，已直接输一半。TVBS 新闻李伟华、顾尚君台北报道。去年底过世的前驻泰代表李应元生前遗作出版，副总统赖清德出席发表会。我们连线给记者李怡婷。好，主播各位观众，今天是前驻泰代表李应元书籍的新书发表日，那其中包括前副总统陈建仁以及副总统赖清德都来到了现场。但是呢，最近因为乌俄战争的关系，大家也会反映到台海的状况是怎么样。副总统赖清德又被问到相关的议题，他怎么说？一起来看。谢谢，他们总统说到美国智库说2027会武统台湾，你就有可能吗？今天总统跟郑文灿合体，会不会是为了2024？通过诚实地图，台湾中国不能一起。而其实呢，就是因为美国智库呢有一个报告是显示说，如果2024的总统大选是民进党执政的话，那2027他就去假设了说中国可能会来武统台湾。但是针对这些相关议题呢，其实赖清德都是没有相关的回应的。但是也显现在现在乌俄战争情况之下，台湾人民对这个议题的确是讨论比较大。以上是为您掌握的情形，把时间交还棚内。好，那么就说在眼前一个难题，说是因为乌俄战火，半导体产业的缺货恐怕雪上加霜。这边要请向如带我们了解，这是什么状况？
好了，安琪，没错，俄乌之战到现在的话呢，也让了半导体呢它的产能出现了一些危急的情况哦。首先的话呢，那就是乌克兰有两家的奶气的气体制造商呢，他们在2月24号战争开打的时候呢，为了员工的安全，他们就暂停营运了。而这两家奶气的制造商呢，其实占全球45%-54%，而他们的客户呢，遍布了台湾、韩国、美国、中国以及德国。好，那我们现在来了解一下呢，其实奶气它的大涨，在2014年，当俄罗斯曾经并吞了克里米亚半岛的时候呢，那时候奶气就大涨了600%哦。那现在的话，大家可能会说，那我们可不可以请其他的制造商呢，赶紧加紧提供产能呢？根据了解的话，如果其他地区的话，他们要大增产能，也要9个月到2年这个期间哦。除此之外的话呢，如果现在库存的奶气呢，在4月耗尽的话，那么晶片的制造商未来可能就没有新的来源，那这会大大的这个限制了供应链。除此之外的话呢，这个晶片的关键客户最终将没有办法拿到他们的终端产品。安琪，后续发展我们会密切带您掌握。不过台湾的半导体业现在还期盼的是电力稳定供应。只不过说到这停电跟反攻大陆可以扯在一块儿吗？行政院长苏贞昌今天被问到这个问题啊，还是气势汹汹。国会殿堂变成像街头小混混，就是只有一再的你不敢啊，你不敢啊，你不敢啊，还要加台语，你不敢啊。那如果这样，是可忍，孰不可忍？这是把蒋万安形容是小混混吗？前一天在议场上，面对蒋万安说完的话，苏贞昌不吐不快。他的曾祖父要我们反攻大陆，他的祖父跟我握手的时候，一再告诫我们这些年轻领袖要切记万恶共匪绝不可信。现在他的曾孙子来跟我谈民主，你想想看，这是怎么样的时空错乱，精神错乱。但为何会在被询时把反攻大陆和停电连在一块？苏贞昌似乎不愿讲明。民进党的无能才造成今天的缺电台湾，那怎么可以把这个跟反攻大陆做类比，真的是荒谬无比。朱立伦帮自家立委开骂，就连蒋万安未来可能的竞争对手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也来参一咖。脸书写下没电的话，比起反攻大陆，连民生经济都有困难。更批行政院长被质询电力问题，却以反攻大陆转移话题，似乎也跟苏贞昌杠上了。那任何不伦不类的比喻，我想民众也都会听不下去。对于苏贞昌的不满，蓝白似乎有些契合。TVBS 新闻陈友祥、李明辉、高盛行、中凯、岳峰伟台北报道。那是什么原因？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新闻台。您现在收看的是 TVBS 新闻台。